你谈那么多桃子干啥子啊？我他送人着嘛。你送哪个嘛？你管我送哪个？意思是屋子2颗桃子，我做不做呢？不是的，我说这那么多桃子嘛，到时候看跟表姨还有大爸爸们一共提点去噻。我晓得。这有些烂了哟。那天我说掏点桃子去卖。你这桃子乖都不乖，没卖相的。乖倒是没得好乖的，但是好吃的嘛。哎，样了，这个好大。哎，算了，这个不讨，等到亚美回来吃。够了该？差不多了嘛。好。以前说每户都像我们这样一年到头都水果吃，好些人我跟你说一年到头水果不要吃。行，果儿。老水。对。还痛不嘛？肯定还痛噻。走，我那给搬了个包过去。走。哦，要了。你说688吧呀？我咋晓得？这包裹吃得嘛？吃不得了。人不，哎，嫩得很。你那些包头的包裹都要晒干了，我们这些才吃的。吃碗向日葵。我跟你们说嘛，刚刚那个专门太讨人嫌了，他又要吃我们的菜叶子，还要吃我们这兰州叶子。我们这边1万小农户的兰州叶子全部被吃完了，兰州吃死完了。哎，这个疯子。你现在是不是可以打9药呢？哦，对。你是不是最后一针打了个就可以省2台了吧？哦，好像是哎。走嘛。不是，我问一下儿，摆咋子？哎，算了就。要哪遭那么多鸡冠虫啊！我天。昨天都没得噻，讨人嫌。对不起。我的天，这个是你那个上面估计有成千上百的个鸡冠虫，我就不仔细拍给你们看了，我害怕你们喊。你若是喜欢看的话，你们可以把镜头放大来看。哎呦，谈不完，根本谈不完。妹妹，哎，你都带了几个吃不都？我没吃你的。嗯。你没吃我买，没好久的很的，我没吃好多海你嘛，这没好多的了。你这是我想喂狗的了嘛？喂狗的那我买瓶啦。你吃没？你吃没啊这个？我是说嘛，我买瓶来吃的。那我这个还有那么多，我是说他买喂狗的厨房鸡的什么？啊，我想放你的。破饭你得很了，真是。你吃没吃嘛我？我拿了一块吃，我是说为了没得我吃过路好吃。啊，今天早上拿出来喂狗。看你都一样的，你看嘛。真的是服了来了。啊，今天早上拿出来喂狗，还没拿进去壳的。喂狗的那到处放。我还说我还想让你在我那打火吃嘛，我说只要吃得快，我还跟人家爸爸谈，我说你还没得来吃几个，我说我是说吃得弄快嘛。人都可以吃的哟。这心头还想得不诡异。人吃的跟狗吃的还比较过分过的吗？人都可以吃了。破就烦你得很，我只吃这个，我放那里挨到，永放挨到我不要。吃鸡个，你可以跟我等我吃鸡个，你晓得不？我去我们几10块钱买的。我可能我哪个喊你拿我来吃的？我问你，我可能我是。我还因为你还没得，我要打火吃，我是说没买好久哎，这种吃得那么快。公子，快来吃，你再不吃了，我帮你吃完了。狗子还说话的，整我吃给你了。给汗给丢了，快点！公子，给汗给丢了。干都不干。